因为那一边的人对你很熟悉，你有把握吗？啊，有，我们两个已经肉听都排好了。就当然先拿出我最信任的人出来啊，是吧？那这个信任就是已经在海选的过程当中已经培养出来了。嗯。这样，然后对，三，对，你跟三打，对。我是第一次参与到这种 battle 这么精密的，我就听那几个大神在那儿说，就有几个大神在身边，就特别踏实。过，就可以。哎，你过去，你干嘛？哎，你们选好了呀？啊，没，你们自己站出来了，你们自己站出来干嘛了？这摆明的就站出来了，我就照你们的牌了嘛。哎呀呀呀呀！好，两位队长是否已经选择完毕？选择完毕了。那我们先决定出场顺序，好不好？罗队先出。没关系，我们只要出的实力强，谁先谁后都无所谓。好的，易烊天启队长先公布第一位你选择的代表是谁。先出第一个，金小根。哎呦，你们刚刚故意站出来的是吧？我们三个先出来就假装是我们的。那罗志祥队长。阿 K。会很精彩哦。天启队长第二位。第二位小海。小海。小海 Junior Taco。 罗志祥队长。杀。最后一位 AC。 AC。 我这边派出的是笑笑。龙啸，我们这边的几个大师，他们预测的跟实际上对面选出来的是一模一样的。他们两个，三儿，三儿跟阿 K 再加个 B boy， 你跟三儿打。对，金小根，但是那边没有 B boy， 一个龙啸，那边龙啸 Dragon Spa， 还有 A 七，再 have the B boy Dragon Spa， 这三个，就是大神还是大神。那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天启队长这边队员，金小根，哎，现场没有人会不认识他吧，对不对 ？Felix， 我的 Felix， 韩国传奇 Billboy， 哇、wow、哦 ，AC KOD 世界总决赛 Wacking 101的冠军。那我们小海 Junior Taco， 中国乃至世界最会跳舞的胖子，听音乐，老外听音乐。我们这边三位。龙啸，每一次他只要去比赛，帽子掉了一定接得住。他刚才接住了。对，哦，帽子不落地，但是胜负不一定。哎，哎呀，出这个段子可以，可以。那我们的阿 K， 台上 battle king， 台下公主命。总结得好好。那我们的三儿真的，他真的很厉害，他是中国 KOD 第一次办 Seven Tube Smoke 的冠军，就是我们三儿老师，对不对？之后就拍电影和电视剧了。那马上就要开始 battle， 两位队长有没有什么要和你们的队员说的呢？我先来吧，玩得开心吧，然后帮我把毛巾拿回来。可以，没问题。谢谢谢谢，天启队长。稍微收着点，不用太使劲儿。现场的所有选手，你们准备好了吗 ？DJ，
我先不问现场其他选手，我想问一下两位队长什么感受？现在就好像是上一决赛了。对。那接下来这条毛巾究竟会由哪条街道获得呢？I think the 3-on-3 was my favorite battle. The two sides were very, very close in skill level and in passion. So it was a very difficult round to judge. So judges, 3, 2, 1.恭喜千玺队长获得这一条毛巾。